日前，北京市委书记蔡奇力推腾笼换鸟，令舆论怀疑这是否其驱逐低端人口的动机。汪洋主政广东时推行习近平支持的腾笼换鸟，以及和薄熙来的蛋糕论之辩，都被认为与汪、薄二人争夺中共18大常委门票有关。不擅长拍马的蔡奇捧习言辞不仅引发副作用，还招致习近平不满。台湾中央社报道指，腾笼换鸟是中共产业结构调整和产业升级策略，笼是指区域空间，鸟指的是产业。在执行上，往往会迁出或淘汰区域内低端产业，同时连带导致低端人口被迫离开。北京党媒报道，2月3日，蔡奇与北京市长陈吉宁前往北京西城区、东城区、朝阳区、海淀区调研。调研重点是疏解非首都功能的腾笼换鸟工作，并召开现场推进会。蔡奇在调研中指，要按照北京城市总体规划要求推进腾笼换鸟，进一步疏解退出不符合首都发展定位的企业、产业，换上会下金蛋的鸟。蔡奇要求继续下力气疏解一般制造业、区域性批发市场，同时也提到进一步拆除违法建设，创建无违建区、无违建街道。报道还提到这4个区对腾笼换鸟的探索，其中西城区的天浩城批发市场转型为宝蓝金融创新中心，从业人员仅为原来的1/5，占地面积也缩减为原来的3%。去年年底，北京一场大火引发了暴力拆除违建、清除隐患的专项行动，大量外地人口被强制驱离，很多人被迫在寒夜露宿街头。北京非人道的执政方式引起海内外舆论声讨。当时北京官方文件中出现疏解低端人口字样，此次行动也被称为驱赶低端或北京排华运动。腾笼换鸟是中共新一届政治局常委汪洋在主政广东时提出的口号。此次蔡奇重提，从一个侧面表明该策略已被习近平肯定，因此蔡奇才大力推行。据媒体此前的报道，习近平2006年执政浙江时，曾在《之江新语》栏目发表从2只鸟看结构调整，论及经济结构调整主要有2项内容，分别是凤凰涅槃与腾笼换鸟。之后，习近平2007年前往上海主政，内定为中共接班人。同一时期，汪洋从重庆转赴广东，并正式启动腾笼换鸟和双转移战略。1月2日，美媒《世界日报》分析认为，国务院此次发布扫黑除恶通知，是在为北京市委书记蔡奇背书，平反蔡奇因拆除低端人口住屋引发的海内外舆论责难。报道引述圈内人士透露，上述行动是因蔡奇户主心切想做出点成绩，结果断人财路，遭人落井下石，吃了暗亏。据圈内人士披露，一位北京市官员谈到蔡奇，说因为蔡奇不擅长拍马，所以一直未得到重用。其此次破格提拔蔡内心很感激，但19大前晕厥波诡，还内外反习势力集中攻击王岐山，打出清君侧旗号，为维护其的权威，蔡奇做了公开拥习的表态。但不擅长拍马的蔡奇捧习言辞过当，不仅引发副作用，也招致习近平不满。这是对蔡是个教训，因此极力想在其他方面有所补救。近期重庆前首富罗小雨深陷债务危机的一篇报道，曾在大陆门户网站热传，将缺席中共19大的江派前常委的罗干再次拖入舆论场。罗小雨被指罗干侄子，靠罗干起家。周永康被抓之前，百度曾经陷罗小雨大量丑闻。2017年11月27日，路媒《中国经营报》推出长篇深度报道重庆富豪罗小雨债务危机，揭秘罗小雨旗下公司正深陷巨额债务危机。该媒体记者从去年10月下旬就开始在香港、重庆等地调查罗小雨家族的东银系资产。报道指，20年前，罗小雨创立了中汽汽车、迪马股份前身，并一度成为重庆首富。20年后的2017年11月3日，迪马股份一则公告揭示，罗小雨旗下的东银控股及其控制的企业出现贷款逾期的情况。2017年11月6日，东银系旗下另一重要上市公司智慧农业亦披露，东银控股控制的江动集团9亿元债务出现逾期。约有30多家银行及其他金融机构涉及与东银控股的债务问题，其中主要的7、8家银行就涉及了上百亿贷款。2017年11月27日下午，迪马股份召开2017年第5次临时股东大会。据参会人士披露，股东大会审议了多个议程。报道还详细的起底了罗小雨在重庆的发家史，以及他在重庆南山一个戒备森严的1997年豪宅。报道还披露，罗小雨目前拥有香港永久居民身份，与父亲罗刚在香港都拥有豪宅。罗小雨以及妹妹罗小颖、父亲罗刚、母亲彭启慧在香港注册有多家公司。
报道没有提到的是，罗刚是中共前政治局常委、政法委书记罗干的哥哥。罗小雨家族靠罗干的权势发家。罗小雨家族产业深陷债务危机的背景是，北京当局大力扫除金融风险，要求企业降杠杆、清负债，因此中共权贵阶层及其白手套企业任意套用银行资产、借机下蛋的模式被打破，被迫开始偿还银行贷款。在此之前，万达、海航陆续出现资金短缺，被迫抛售资产或通过其他方式集资渡过难关。另外，在去年10月的中共19大上，中共元老包括一众将派遣常委齐聚主席台，而罗干意外缺席，曾引起各种猜测。时隔1个月后，陆媒再次聚焦罗干家族的债务危机，令人联想罗干有可能前途不妙。海外新纪元的报道曾披露，罗小雨父母原是重庆兵工长安厂的职工。因为有当年罗干这把保护伞，罗小雨在重庆呼风唤雨。1990年代，经过短短的几年后，就摇身一变成为重庆最大民营企业东银集团掌门人。1997年，罗干升任中共中央政法委副书记后，公安系统在金融业强制推行把普通运钞车换成防弹运钞车，并要求必须指定公司生产。当年10月，罗小雨之母彭启慧与罗小雨出资组建中集公司，主营防弹运钞车和警用车，赚取了罗家第一桶金。2002年，年仅33岁的罗小雨步入亿万富翁行列。罗小雨因为有罗干这层关系，凭借权力、信息和黑箱作业，在运作迪马股份的同时，他还鲸吞了江苏国有企业位于江苏盐城的江动集团。2010年1月，大陆网站上一篇文章，江动改制是黑恶腐败势力欺骗下的改制，揭开了罗小雨不花1分钱得到一个总资产18.6亿的国企的黑幕。罗小雨当年被称为重庆第2富的黑老大，其财富迅速膨胀的时段正好是薄熙来主政重庆时期。薄熙来重庆横行无忌，擅长黑吃黑，但遇到比他更黑的罗氏家族，也得礼让3分。2015年2月，财新网报道披露，原洛阳市委书记孙善武因为调查富川公司低价收购滦川县富川木矿，遭打击报复，2010年被判死缓。而富川公司当年的代表正是罗刚。孙善武在处理富川木矿的问题时，曾收到时任政法委副书记周永康的批示。2013年底，正值罗干的继任周永康被调查之际，在大陆百度搜索罗小雨，相关信息多达66多万条，罗干家族信息也达到60多万条，其中大部分内容涉及其家族暴富内幕。罗干也是迫害法轮功的元凶之一，被指当年和江泽民一起商讨对法轮功名誉上搞臭、经济上搞垮、肉体上消灭的群体灭绝政策。中共19届3中全会将于2月召开，讨论向两会推荐的国家机构领导人员建议人选。港媒爆料，新一届中共副总理与国务委员名单中包括韩正、孙春兰、胡春华、刘鹤、王毅、魏凤和、赵克志等。2月5日，香港《星岛日报》称，新一届中共副总理将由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韩正、原中共中央统战部长孙春兰、原广东省委书记胡春华、中共中央财经办主任刘鹤担任。张高丽、刘延东、汪洋、马凯等4名中共国务院副总理将于中共两会上全部卸任。中共两会、人大、政协定于3月份召开。至于中共国务委员人选，除了中共外交部长王毅，还将包括中共中央军委委员魏凤和，将兼任国防部长的新任公安部长赵克志，现任国务院副秘书长肖捷等。报道称，中共19届3中全会预料将于2018年2月召开，敲定系列人选，包括中国国家主席、副主席、国务院总理、副总理、国务委员、人大委员长、副委员长、政协主席、副主席、最高法院院长、最高检察院院长等，提交两会通过。习近平1月30日主持召开政治局委员学习时，刘鹤等9名政治局委员上台发言，当时就有分析说，9人中6人是省、市委书记，其他3人可能是中共下届副总理。6名省、市委书记包括上海的李强、北京的蔡奇、重庆的陈敏尔、天津的李鸿忠、广东的李希、新疆的陈全国。其他3人包括习近平的经济智囊、现任中财办主任、发改委副主任的刘鹤。目前无兼任职务原中共中央统战部长孙春兰和原广东省委书记胡春华。此前，多家媒体也曾披露，刘鹤、孙春兰、胡春华可能是下届的中共副总理人选。其中，刘鹤可能接替马凯的职位，分管金融、工业和交通；胡春华可能接替汪洋的职位，孙春兰将接替刘延东的职务，分管教科文卫等。
按照中共惯例及最近中共政治局常委的活动动态，排名最末的江派常委韩正将接替江派前常委张高丽的职位，出任中共第一副总理。对此，有港媒分析说，中共国务院这个新的班底有不少缺陷，除刘鹤是经济方面的专业人士之外，韩正、孙春兰、胡春华恐怕都是财经工作的门外汉，让他们统筹大陆全国经济社会发展，恐怕就力不从心了。按照中共的惯例，在今年3月初的两会举行前，中共中央政治局要提前讨论敲定一份国家机构领导人员建议人选名单。日前，有中共政治背景的海外中文媒体发文放风称，现任中共最高法院院长周强和最高检察院检察长曹建明都将成为新任全国人大副委员长的人选。分析认为，尚未到退休年龄的周强现在就提前退居二线的话，说明其前途相当不妙。按照中共过去的政治惯例，历届都是在中共2中全会上敲定国家机构领导人员人选建议名单和全国政协领导人员人选建议名单，然后在3月份召开的中共全国两会上走完程序，正式确定新一届的政府领导班子。今年的中共两会也将会面临换届，除全国人大和全国政协的领导班子人员有新旧替换外，还将通过中共全国人大会议确定新一届国家主席、副主席、总理、副总理、国务委员、各部委主管、央行行长、审计长、国务院秘书长等人选，并选举确定军委主席、最高法院院长、最高检察长。不过，在今年1月份提前召开的中共第19届2中全会结束后，中共官媒的报道中却没有建议名单这部分内容。2月4日，被认为有中共江派政治背景的海外中文媒体《星岛日报》发文放风称，中共第19届中央委员会第3次全体会议3中全会预料将于2月份召开，讨论向全国两会推荐的国家机构领导人员建议人选。该文除了再次确认外界近期普遍预测的王岐山、栗战书、汪洋、韩正、刘鹤、胡春华、刘奇葆等人士安排外，还爆料指原新疆党委书记张春贤、最高法院院长周强、最高检察院检察长曹建明可能已进入新任全国人大副委员长推荐人选名单。如果这个新的爆料有所依据的话，则意味着在今年中共两会后，中共司法体系中的最高法院和最高检察院的一把手将同时换人。现任中共最高检察长曹建明今年将到龄退休，其退居二线进入中共全国人大去担任副委员长的可能性较高。但现任中共最高法院院长周强尚未到退休年龄，现在就提前出局退至二线任职的话，说明其前途不妙。此前，海外舆论界已经发现了一系列周强前途堪忧的政治征兆。比较突出的一个例子是，中共官媒近日再次重新炒作习近平因湖南省衡阳市发生贿选案而怒拍桌子。接连6问的旧闻，海外舆论认为其矛头很可能是指向时任湖南省委书记的周强。今年2月1日，中共官媒《新京报》刊发习近平连发6问的地级市，同时调整党政一把手一文，重新炒作人民文摘2014年发表的《领导人拍案时刻》一文中有关湖南省衡阳市2013年贿选案的一些细节。湖南贿选案发生在2012年12月28日到2013年1月3日期间，当时衡阳市通过举行市人代会选出了76名省级人大代表，事后被揭发查证，其中有56名省人大代表行贿，518名市人大代表受贿，人均受贿近20万，整个贿选案的涉案金额高达1.1亿元。最终，时任衡阳市市委书记童明先于2014年1月被双开并立案检查。时任衡阳市人大常委会主任的胡国初被移送司法机关处理，而时任湖南省委书记兼省人大常委会主任周强没有被处理，一度引发外界广泛的质疑。因此，海外舆论界有分析指，现在恰逢中共两会召开在即，最高法院高层人士也即将新旧替换的敏感时机，中共官媒再次提起湖南贿选案，很有可能是针对丑闻缠身的周强提前释放一些政治讯号，显示周某的现状不容乐观。此外，还有舆论指出，在去年秋季中共19大召开期间，中共喉舌媒体在报道19大上分组讨论习近平报告时的播报画面显示，周强在参与上海小组讨论时受到了冷遇。按照官场排名，周强应排在上海市委书记韩正、市长英勇中间。但韩正讲完后，中共央视的镜头立即切换到英勇，同时在10分钟的讲话画面中，韩正占了5分多钟，英勇占了近5分钟，而周强只在镜头中出现了几秒钟，几乎就是一带而过。在中共党文化的语境中，这种处理往往意味着微妙的政治信号。根据中共的规定，最高法院院长的任期不能超过2届，每届5年。
周强截至目前虽然只做了一任最高法院院长，但其官声口碑相当糟糕。他曾经公开宣称要抵制西方宪政民主、司法独立等思潮，引发海内外舆论一片哗然，被不少法学界专家斥责为倒行逆施，也被中国网民嘲讽与习近平在公开场合所倡导的依法治国背道而驰，被指暗中给习近平挖坑。世界门新闻网 mnewstv.com